不要跑谁了？这连续几个。这正转，身上转的哈。连续，把单转去掉。把700速度放提高。700，哎，提到最快。700倍率放到最大。 700现在放，这是现在9.2还是？这是什么来着呀？啊？这咱看，我再把它这些拆。到最远了。到最远了。 把今天倍率往哪提？都提高了。你用76那个是？我知道那个F30那个，把今天倍率往哪提？今天倍率。提到啥？提20%，最高要提60%。60%应该是。你看这个60应该是不干涉那个。只要钻不了装档行不行？我看60我上了。你家主要还是偏，这里动。 有点劲动。这啥？看后没看是动了，你说是动了。